不会错过一点站。如果水草当年换了叫吸管，蝴蝶会不会飞过海洋？飞会变成灰飞小飞翔，让世界在世界放光芒。什么样的温柔一波讲不完，排行榜风光半年有谁能挡？自从和魏松当初不写歌，我们的影子妹妹做了打算。如果陈嘉玲没写词成遗憾，这里的月光是否还一样？还有那彼得昂变成那美声王，那上楼下楼非常的忙。甜美阿姐当然是动感，想念的何止青春一二三。听过红墨记得野人的呐喊，听潘一听到王老要开饭。吴江林的心声绝对不一般，哦，我的同学还有吴庆康。看那黄慧珍说什么不登场，要不要出现用歌来穿？自己人的歌要自己来发扬，三十年滚到重逢来登场。故事还很长，弹指就一晃，再重来也要无悔的唱。爱还多珍珠，说也说不完，最重要的人我还没有讲。多少年的陪伴，欢笑和泪光，是哪一位？是你们共赴生命乐章。细水长流，岁月让友情芬芳。这辈子没有信仰，无法想象。细水长流，岁月让友情芬芳，让信仰一代一代永远的长。